上剧后菜鸟的灿烂时代，男主角炎亚纶第三度饰演高高在上的 CEO， 受邀出席香港影视展，到香港特别抽空搭乘叮叮车体验后菜鸟生活。他说，在台湾后菜鸟大多搭公车或捷运，在香港可能就是搭叮叮车。双层的设计载的人比较多，好希望能引进到台湾，因为很可爱。炎亚纶表示，来香港多半是工作，很少有机会出去走走，最熟悉的地方是各大饭店的厨房，因为每次秘密通道是必经之路。有一次好不容易趁工作之余去逛街，没想到刚出饭店就被认出来，所以竟然是带着20个粉丝逛街。他去年11月到香港拍摄电影，待了半个多月，当时去吃一家高档的日本料理餐厅，原以为大概20000多，哪知结账时发现三个人竟吃了80000块台币。爽快付钱后，之后天天吃茶餐厅。借由我们香港的这个影展，可以让台湾戏剧更多人看到。然后也其实我们真的很用心在拍每一部戏，然后也希望我们的戏带了更多的意义在生活当中。